界面活性剂可有效降低水溶液的表面张力，是清洁剂的重要成分，在日常生活中随处可见，例如肥皂、洗面乳、洗碗巾、化妆品等。界面活性剂的亲水端和亲油端结构，容易使其在液相溶液中形成微包，形成微包所需的最低浓度称为临界微包浓度，简称 CMC。 界面活性剂必须达到能够大量形成微包浓度时才会有显著的洗净力，因此 CMC 是清洁剂洗净力的重要指标。由下图所示，随界面活性剂浓度增加，表面张力会慢慢降低，当达 CMC 时则表面张力不再降低，此时界面活性剂开始在溶液中形成微包。临界微包浓度的量测，以前常使用导电度或表面张力等方法，现今则可利用染剂，例如阿定程为标测分子，借由该分子间接在溶液中的微包，使微包能够被荧光光谱仪测得。本实验中使用荧光色素阿定程，在固定的浓度下改变12烷基硫酸钠的浓度，将溶液所得的荧光强度对12烷基硫酸钠浓度作图，可得一曲线，其反曲点的浓度即为临界微包浓度。今天是以 JASCO FP6300 来介绍荧光光谱仪操作法。仪器介绍：电脑、荧光光谱仪、电源开关、样品槽、四方透明比色管。仪器原理：样品分子吸收特定激发波长之光子，会促使其电子跃迁至激发态，而激发态之电子再释放出光子回到基态，此放出的光称为荧光，此光之波长称为放射波长。物质所放出荧光的强度会与其浓度呈线性比例，因此荧光是方便且灵敏的测量浓度之方法。由仪器示意图可看出，荧光光谱仪同时具有激发光和放射光之波长选择器，且样品受光线之激发后，侦测荧光为其光束90度角之位置。配置10种不同浓度的12烷基硫酸钠溶液，配法如表所示，其中第一管为 blank， 并利用浓度最高的第10管找出此实验之最佳放射波长条件。实验分4部分，以表列说明。实验1和实验2是在不同激发波长条件下进行全波长扫描，分别找出其最大放射波长条件。此两个实验是分别利用第一管进行 blank， 然后利用第10管图谱找出最佳条件。实验3和实验4是承接上述两个实验结果后，利用其最佳条件进行第1至10管的荧光强度测量，借以求出 SDS 的 CMC 值。仪器操作：打开电源，暖机10分钟，开启电脑，点选桌面图示 JWEXP132 的图示，点选 Spectrum Measurement。点选开启画面中的 excitation 跟 emission 的 lamp， 把灯打开。在 measurement 选项中的 parameter 内更改实验参数，设定 measurement mode 为 emission single， excitation wavelength
设436nm， 起始波长 start 是400nm， 结束波长 end 设750nm， 最后按下 OK 进行确定。现在示范实验一，以第一管只含有阿定程的溶液为 blank 进行归零。方法如下，将 blank 溶液放入比色管，约7分满即可。注意，若有气泡，要用滴管尖端移除。注意，手指勿碰触比色管下方。若有脏污，以湿巾纸将四方透明比色管擦拭干净。放入样品槽，盖上盖子，按 Auto Zero 进行背景校正。我们可以看到画面有一个 executing。已经校正完毕，我们可以看到强度这里已经变成零了。放入第10管按 Start， 这样它就可以开始准备做放射光的全波长扫描。横轴是波长从400到 750nm， 纵轴是荧光强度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底端已经有红线进展了，这个部分就是波长的扫描状况。我们可以看到在436这里有个 peak， 那是因为我们这里 excitation 是设436，所以有一道很强的光通过，那就是背景值。接下来就要看下一个 emission， 经过激发以后，它的放射光最大波长会在哪里呢？我们的预估值是在 526nm。 我们可以看到左上角这里 emission，我们看到526旁边是它的荧光强度，大家可以注意这个地方526是不是最强呢？可以大致扫描一下，扫描完毕了到750，我们看到最下面的工具列最旁边有一个 Spectral Analysis， 把它点开，我们可以看到萤幕上有个红色夹子，在移动它的过程中，在右下角这里有449.0.038，这就是它的 XY 轴的值。首先我们先存档，存档的方式是 File Save As， 第五个档案类型我们选择 TXT 档文字档，这样才能够汇到 Excel 里面。存档完毕以后，怎么样从上面看出 Emission 的最大放光波峰？我们使用 Processing 工具列第四个里面第三个 peak process 进来之后，第一个 peak find 就是波峰 top， 剩下的不用打。那我们选择 execute 执行，执行完毕以后呢，它找到两个波峰，一个是 436nm， 然后强度是这样，另外一个是526，在526附近强度是10点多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把资料记录下来，作为我们下面的实验。实验二，同上述方法操作。提醒大家，因为更改激发波长条件，所以仍然要做第一管的 blank。 实验三，当我们知道 emission 526以及 excitation 436这两个条件以后，来更换荧光仪的功能。我们要进到 fixed wavelength measurement， 固定波长的测定。首先我们必须先把这个功能关掉，我们刚刚已经储存过了，所以就不用了。然后把这一格也关掉，关掉以后才能够进到 Fixed Wavelength Measurement。 好的，现在程式正在开启中，那进入 Measurement Parameters， 那 Excitation 就是436， Emission 就是刚刚得出来的526。那我们总共有10个样品， Sample Number 从第一管开始，从低浓度开始量测，都设好以后 OK 以后呢， excitation 是436， emission 是526，在左上角我们看到目前强度有一个背景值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放纯水下去进行归零。我们已经放进去了，接下来按 Auto Zero 键进行归零。
归零了，这是它的背景值。接下来我们从第一管开始，放入第一管待测样液以后，就在最左上角 Start 按下去。好，那经过一段时间，已经告诉我们第一管它在这个条件之下所得到的荧光强度是正的 116.60， 以下与此类推，从第二管测到第十管，所有1到10管的数据都收集到了以后呢，怎么样把数据 download 下来呢？就到 Data Save As， 选择一个资料夹，档名呢我们选择这一个 CSVTXT 文字档，制定一个档名后存档，收集所有数据并以 Excel 进行数据整理。实验四，同上述方法操作，提醒大家，因为更改激发波长条件，所以仍然要做纯水的归零。数据整理，将各管之荧光强度值对12烷基硫酸钠溶液浓度作图，所得曲线如画面所示，反曲点即为 CMC。 如何精确求得反曲点呢？可将此图做二次微分 A 点、B 点和 C 点，三点可视为一条直线，当 C 点 Y 等于0时， X 值即为 CMC。 12烷基硫酸钠 CMC 文献值为 8.3mmol， 请计算实验值与文献值的误差百分比，并讨论实验结果及完成实验。